要跟你说，一件好事，一件坏事，你先听哪一个？嗯，那你先说坏事吧。我昨天看见开心把你耳机给咬坏了。我的耳机可老贵了，我得找他算账去。哎哎，爸，别急，还有件好事你没听呢。那你说说吧。哎呦我的天，心疼死我了。开心只咬坏了一边，另外一边还能用呢。那也不行啊，一边有声音没。